那柯文哲昨天晚上呢，这个地院又重新裁定啊，4个人收押啊，到了晚上10:40、10:50的时候宣布要收押了啊，所以呢放出来没6、7天啊，又押起来了啊。那因为他是重罪啊，就检察官起诉他的是贪污嘛啊，那受贿那是10年以上徒刑啊，那所以呢只要10年以上，一审最长可以押你15个月啊。不过当然昨天我看法官有问检察官说，你们到底要我们押他到什么时候嘛？哦，那检察官是说押到证人互相诘问完，我们就没意见。因为他主要是怕串证。我看他不担心柯文哲逃亡，大概觉得逃亡虽然说他有安排子女太太跟孩子出国，但他主要怕串证。哦，那所以呢，他就说只要证人诘问完毕，彼此互相这个诘问完毕，那就不会，就说证人讲清楚了，不会再串证了。啊，不过通常这个证人诘问哦，我的了解都是不是开始就诘问的，法院开庭开始不会诘问的，都是到了中后期才会诘问。哦，那所以呢，那搞什么多久啊？哦，所以就不见得说很快会放出来。我本来一听说，哦，只要证人诘问完就可以，我想说，那这样的话，法院能不能早一点诘问完就把他给放了啊？那看起来呢，这个法院有一定的程序了哈。那柯文哲自己在法庭上很有气魄，要押我就继续押，就直接讲好了，干嘛一而再再而三的抗告又发回，抗告又发回啊？他当然也很火大哈。他说我哪里跑？我每天家里门口都有15支以上麦克风啊。不过那是现在的，等到过一阵的时候也不会有麦克风去堵你了啊。那另外呢，这个北院说他有治外不归的能力，说因为他说他有安排陈佩琪子女出国的计划，因为他不是讲那个金华 Orange 吗？哦，那后来呢，他说呢，我那是要 arrange 太太跟孩子出国。所以，比方说你自己说你 arrange 太太跟孩子要出国哦，那所以呢，而且呢，陈佩琪又说他有上亿的钱可以买房子啊，所以你又有计划安排出国，你有上亿的钱在手中，那你就可能走啊哦，所以检察官也不怀疑他会这个跑走了哈。那另外呢，说陈志涵的 LINE 对话也成为他被羁押的关键哦，因为呢，他说去年4月28号，柯文哲跟陈志涵讨论要怎么样联系彭振声，所以陈志涵就 LINE 告诉柯文哲说：“我来找彭父，我来找彭父。”那柯文哲说：“我建议黄父啊，黄珊珊出面找他，你在旁边陪同，你直接约他，他不会认真的回答，就是说你这个在旁边，陈志涵他不会认真回答，把黄珊珊找到旁边一起哦。”那柯文哲5月6号以 LINE 向彭振声表示，既然是共识决，就这样解释了。哦，那检察官就怀疑什么叫共识决？陈志涵说每次讨论都是共识决啊，大家都看法差不多啊，哦，所以就是要共识决啊，哦。那另外呢，柯文哲也承认，因为到底橘子重不重要？哦，柯文哲曾经说橘子是爱玩的小孩嘛，那检察官觉得橘子很重要，那检察官就问了，说那妙天的1000万那个箱子是谁拿的？那柯文哲是说那是经过别人介绍的哈。那妙天拿了一个箱子来，我也不好意思打开看里面有多少钱了，我就跟橘子说你把它收起来好了。所以呢是橘子拖走的，哦，但是检方夸大了他的角色，说橘子没那么重，他只是拖个箱子而已啦，哦，他也不知道里面有多少钱啦，哦。那另外呢，黄国昌说检方一直在炒冷饭了哈。那另外呢，这个检方也说这叫隔空串证。什么叫隔空串证？就柯文哲一直说你们公务员不要违法，那这我们听起来好像叫公务员要谨守分寸嘛。检方认为这就是串证，隔空串证，而且柯文哲心思缜密，哦，叫公务员不要违法，公务员都告诉你这是违法的，都已经几次跟你讲你这是会图利会违法，你还要跟公务员你们不要违法，你们去干，到时候可以说我叫他们不要违法。检察官说：“你看这个人心思多缜密哈，所以呢，这变成一个隔空串证的一个把柄。反正检察官要怀疑你，他什么地方会抓到怀疑你，可以从不同的角度看了。我们看一下。阿北又被羁押，会很委屈吗？迫害你，会希望橘子快点回来吗？抗告到底。”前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神情落寞，走上囚车。一审后，原本2度交保，短暂获得自由6天，人又送回被所。
一步步走得沉重。柯文哲上午到新竹看住院中的父亲，接着赶回台北开庭，由原本的陈审法官开庭，最后认为被告柯文哲、沈庆金等4人与其他被告证人有相互勾串的高度可能性，裁定羁押。这理由连沈庆金的委任律师岳芳如都忍不住动怒。本来法官应该独立于审判党派之外，独立审判这件事，我们看到了，法官跟检察官一样，检察一体，法官一体，可以依高院的指示改变自己原来的认定，做了完全相反的一个决定，叫做奉命羁押。讲得直白，认为法官就是奉命羁押，失去原本的新政。因为在这次的裁定理由当中，一句基于尊重审级制度，似乎也透露出无奈。柯文哲再次开羁押庭，检方看似提出2项新事证，一为指出柯文哲利用直播隔空串证，企图影响公务员；再来点出去年5月柯文哲找陈志涵、黄珊珊、彭振声串供蒋经华成案，不过柯文哲反击称当时不是被告，讨论很正常，现在列为被告，讨论才是串供。后来法官问2023年见误决妙天是否透过橘子拉走装1000万现钞的行李箱，柯文哲认橘子有带走行李箱，因为妙天找他去给了一个箱子，也不好意思打开，但反控检方夸大橘子的角色，虽到最后不断希望能获交保，公平审判仍被收押。只有6天，柯文哲再度被送回北所。小草一看到囚车来，大声喊加油，希望隔着玻璃的阿北能够听到。就连陈佩琪也默默在门外看着囚车进去才离开。原本希望这农历年一家人能够团聚，这愿望如今难实现。阿北恐怕得在北所独自过年，而原本柯文哲7000万元的交保金，也要等到羁押确定后才有可能会发还。我想这个案子啊，这几天一直占据了媒体的版面嘛。这个事我相信一定会拖到明年2026的选举，乃至于2028年1月份的总统立委的选举。这个案子平常讲我们分2段呢，其实这个案子大家都非常清楚。你就问市府的官员，你去问都发局的官员，现在那些人没人敢讲话，真的没人敢讲话。你这个案子啊，这个到底有没有图利？我相信很多人认为有，当然，这个柯文哲旁边说没有啊，对，这个还有检察官几进几出，北检一定要去压他。刚才那个赵大哥讲的就怕串证哈，当然之所以会怕串证，是因为现在直接证据不足嘛，对不对哈？那因为直接证据不足，所以柯文哲的支持者所谓的小丑认为说哦，你这有政治力介入啊，所以。这个问题啊，你不管你看看你打开啊晚上的谈话性节目，每个台的想法不一样哈，这就代表说没有互信基础。当然，这个事情我觉得最后是考验了检察官在人民中的公信力到底是怎么样。所以我们当然期许检察官是我们人民都最相信的最后一条防线哈。希望检察官办这个事啊，最后赢得人民对你的尊敬。我觉得啊，我在看这个案子了哈，就是说，的确检察官收贿那部分证据，我觉得是不够强的。那外界就批评了，尤其民众党骂检察官，检察官骂的恼羞成怒了，你知道吗？检察官也是人嘛，你想那这几个人每天被你们这样骂，每天被这样骂，气到哈，说我非要继续把你关起来，我去想办法在法院再找证据。想办法叫橘子回来，你们说我证据不够嘛，我就补嘛。我证据是，他也知道自己一定不够强证据嘛。那没人在外面骂他，我觉得检察官一定也被骂的这个很没面子啦。所以他就觉得说我非要把你压起来不可。你说不压你哦，现在你在外面这样一串证，通通没有了嘛。我现在就这么一点证据，对不对？你还不把你继续关起来？所以我是觉得已经搞到有一点动气。我认为你只有2种可能，一种上面交代了，那是另外一种可能，那就不谈了。一种就是说，检察官已经到了跟柯文哲这边哈，已经到了那种哈，我非要把你这个一定要把你搞到底不可。来，王慧，我觉得如果只是检察官被我们讲到动气，完全都没有政治的动机，我们是真的非常的怀疑啦哈。因为从起诉书开始，
它的证据力就非常的薄弱嘛。啊，这也不是我们民众党自己讲，几位这个民进党的前辈都有出来说啊，谢长廷直接说证据力薄弱嘛。我想他整个这个起诉书就没有办法服人了。那再过来看的是他整个过程，如果是北检是因为我们这样每天骂他心生不爽，怎样都要把这个柯文哲压到不管多久就一直压下去，那高院是怎么回事呢？那这中间看起来稍微有一点在审案的是这个北院的部分啊，在这一次他也做了不一样的一个裁决，我相信他的压力也非常的大。同样的法官哦，对，同样的法官，他说，因为国昌他们都有进去听嘛，他就说他有明显的感受到北院这一次的这一群法官哦，真的是相当无奈嘛。就像刚刚赵大哥讲，他在庭中有问他说，那是到底要让你们压多久才可以这样子？而且2次的这个压的这个理由都不一样哦。第一次呢，他是说他怕他逃跑，好，所以就在证明他怎么样不会逃跑。第2次呢，那次是就是聚宝7000出来嘛，第2次这一次这是第3次哈，他说他会串证，好，说他会串证。那在庭中，其实北院的法官还特别问了北检的检察官说，那为什么2次要提出不一样的东西呢？是不是这样子有浪费司法资源之虑呢？对不对？你不能一次一次拿出来吗？那看起来北检他不要啊，他说他卷宗非常多啊，他如果你要继续再这样子驳回啊，我就继续抗告啊，每次拿出不一样的东西嘛，就是北检的态度非常清楚。另外我跟大家报告了哈，我就拿昨天《镜周刊》他们写的一篇镜论哈，就是《镜周刊》出的社论。昨天呢，这个庭还没开完之前，我在另外一个网络的节目我就有讲，我认为那根本就是一个预告片。好，他是这样写的。他说，其实续押不续押都改变不了全案基调跟本质。本质叫做什么？本质叫做搞臭柯文哲跟搞垮民众党。这个是《镜周刊》写的，就预告片嘛。他这个出来没多久，昨天晚上果真不出大家所料了哈，就是继续把它积压起来。我刚刚讲检方那个态度，一种是上面有交代了，一种是他们很生气，一种是2个都有了。搞到上面也交代，他们自己也记，就跟那时候他们办那个马英九一样，那个30万，检察官非要把你起诉书，那个起诉书里面写的哩哩啦啦很多。我在当庭的时候，我就跟检察官讲，我说你这个不对，那个立庭检察官一句都不反驳。我本来他要跟我辩论，因为起诉不是他嘛，起诉检察官都升官去了嘛，他那个立庭的他是被抓了还立庭的，他也不是起诉的检察官了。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吧，这柯文哲应该继续压了哈。黄国昌说哈，最高法院审判长对柯文哲见解180度转弯，他讲的最高法院可是不同的案子了，法官的见解不一样。那至于这个原来放人，现在压的是同样的地院的法官呢，审判长这三个法官是一样的，因为发回就是同样的法官审，发回就是同样的法官审，所以同样的法官大家觉得你大概发回几次嘛，对不对？每次半夜把我们搞来，白天已经很忙了，都是晚上在那边开庭。所以大家也很烦，就你问检察官，你到底我们压多久呢？也有这样的很无奈的味道了哈。那另外呢，这个桃园这个检察官叫陈嘉义，为了郑文灿案子，因为跟律师们吵架嘛，在庭上辩论了他就说我不是只有 Excel 档啊，我有实际上人证，有什么一堆污点证人都有啊。那台北地检署大概很不爽。那就是你这个陈嘉义，你为什么这样讲我们？我们只有 X 档吗 ？Excel 档吗？所以陈嘉义昨天向北检致歉，说不是这个意思啊，我向学长们致歉，学弟向学长们致歉啊，因为他们这个法律系律师也好，检察官、法官，但是不外那几个学校毕业，法律系毕业的哈，大概就是3、4个学校。柯文哲又被羁押禁见了，游淑慧说他的实质影响力比郑文灿还高，包括柯文哲也讲啊。因为我辞了党主席就没有影响力了，我在监狱就没有影响力。我觉得柯文哲话太多了，这种话都不必讲，你讲这干嘛？赌气啊，这表示自己你讲那个刚好被法官抓到，我们看一下。警车一路护送柯文哲起诉后重获自由，只有6天，再度进到土城看守所。而羁押理由，北院罕见提到基于尊重审级制度，似乎暗讽意味相当浓厚。
那此次地方法院认为说，除了参照这个检察官提出的证据以外，并且尊重省级利益，因此裁定羁押柯文哲等被告。那所谓的这个尊重省级利益，或许就是跟随着这个高等法院的指示，认为说这个没有羁押的替代可能性来。短短7天内，柯文哲历经3度羁押庭，结局大反转，摊开第一次3000万交保裁定理由，清楚写下账户交易明细、对话记录等证据，而第二次提高到7000万交保及佩戴电子脚镣，一样只写理由跟结果而已。当初那个高院的法官在他的之前另外一个案子的裁定里面，讲的是正气凛然啊，说检察官不能这样搞。结果让人感慨的是什么？同一个法官在面对台北地检署针对阿北案件所提起来的抗告，发夹弯啊。民众党代理党主席黄国昌特地翻过去裁定内容，痛批双重标准。就连前桃园市长郑文灿涉贪案，检方不断提抗告，发回跟裁3次，最后以高院驳回2800万交保才确定。裁定内容也没提到省级制度这4个字。日前召开准备庭承办的检察官也特别强调，金流市政明确，不是只有 Excel 档而已，请求法院重判，似乎就是在暗讽北检。虽然对此本人已经致歉，更表示当下是因为本案市政也有许多 Excel 档，而辩护人指称罪证不足，充满检方臆测，因此小弟为了反驳此一指涉，一句话引发争议，却似乎也在说必须尊重伦理。怎么看？我觉得从这整个事件看得出来，柯文哲真的不是正常人，包括他那个 Excel 档的里面用正来命名、年羹尧等等这些那你就可以知道他的想法，他就是觉得唯我独尊，我就是超越法律的男人，我就是正。所以当他出来被交保的时候，你看这些小草围绕着他，然后民众党的这些立委，大家每个人对他好像他还是那个正。所以他围绕在这个光环里面，他忘了他自己还是一个犯罪的嫌疑人，甚至已经被起诉了这个的身份。所以他被交保出来，好像似乎忘了自己的身份一样。在这个2次的这个羁押庭之后，竟然还开了2个小时跟这些证人接触的闭门会议。其实这个就是大家拿来质疑他一个最主要的关键。我觉得柯文哲那时候已经忘记了他还有这个会被羁押会被抗告这样子的一个身份，所以呢，他大拉拉的用这样的方式去挑衅了法官，挑衅了司法。大家还记得第一时间柯文哲3000万要交保的时候，那时候为什么不从自己家里拿出钱？黄国昌的说法是，因为当时柯文哲被限制不能跟证人接触，而陈佩琪是证人，所以不知道柯文哲能不能接触陈佩琪，所以我们没有问陈佩琪，而是自己帮他筹钱。当时你就知道不要跟陈佩琪接触，怕他是证人，怎么现在在大家面前可以关门2个小时，跟这么多的证人接触，然后出来之后告诉大家说我持党主席，还这么多人抱他，然后好像他是英雄一样，这个感觉其实让社会观感非常的不好。所以无论如何，对法官来讲，他面对北检不断的要求要把他再次羁押的时候，已经说不过去。第一个，有没有串证的可能？看他跟那么多证人关在一起2个小时，不知道在讲什么。第二个，大家质疑的蔡壁如有没有翻供的问题，这些都是北检非常有利的资料。更何况最有利的就是橘子的关键角色。讲了这么久，如果不希望阿北被羁押，不希望有这么多的问题的话，就赶快呼吁橘子回来。可是没有任何一个人，包括柯文哲本人都没有呼吁橘子回来，只说他是一个爱玩的小孩，这个就是完全无法自圆其说。所以今天会演变成这样，我觉得柯文哲如果真的是问心无愧的话，就应该呼吁橘子赶快这个回台湾。郝龙斌今天在他的广播节目说他说虽然柯文哲这个被压了又放，放了又压，但是陈启玉呢还逍遥在外面啊。像我们刚刚那个什么炳文也是啊，林炳文，这都跑了，都不见了，在哪里去了？所以呢，郝龙斌说司法公信已死。他今天举了好几个例子了都举这个例子来说那另外呢，蔡壁如也被拿出来被那个小草去骂了，说因为蔡壁如有翻供。所以呢，他在这个检察官问的时候呢，有说那个 Excel 的1500呢 ，when 说 Excel 是 when 就是柯文嘛，柯，但他们说柯以前都用柯啦，很少用 when， 那好像说，因为所以也不知道蔡壁如里面讲些什么嘛，那好像说他在里面讲是 when，
然后出来以后呢，他又不承认，说那是柯文哲。所以是不是因此被检察官翻供？反正小草这样认为，小草就骂他说：“你因为翻供造成这个柯文哲就被压，而且你当时为什么要讲我也是他呢？哦，等等哦。那蔡壁如很气哦，他说我没有讲啊，我要告啊，等等哈。那小草叫他滚出民众党哦，等等哈。我看现在也是杀红了眼哈。蔡壁如说我没有翻供，我也没有改口，意思说我就没有这样讲。我们看一下。印象中，我和郭明德伫台大病院共事的时候，他习惯了签名是签 KO， 然后伊就跟我讲啊，所以如果让你说他如果换了电脑，有可能会改成 WEN。我讲，那是你讲的，我无法度跟你讲。就是这句话成了北检2度抗告的理由之一，点名柯文哲等被告恐怕影响重要证人陈述，更以某证人在柯交保后受访前后陈述不一致为例，说的就是前民众党立委蔡壁如。而蔡壁如一改连日与网友比战，尤其柯遭羁押后，不少小草涌入蔡壁如脸书批评他再度害了阿伯，但蔡壁如至今没回脸书，也没接记者电话。周五早上整个神隐。至于有没有党员检举蔡壁如的行为，我相信只要有任何相关的陈情检举，中评会都会依纪律评议裁决准则的规定来办理。这有时候也是一个检察单位啊，去故意混淆很多事情，就是放很多的讯息，就片段，然后呢，蔡壁如被点到名，他当然就不知道你前面截了什么，那一长串是什么，他只能针对你被截出来那个片段去做解释，那很快就被解释错了。还有到底橘子的角色是什么？那这双方是攻防的重点。那柯文哲说他是爱玩小孩，没那么重要啊，只是负责中间去做联系。但检调认为很重要，但妙的是检调也没有一直呼吁他要赶快回来啊。然后这个橘子检调认为说柯文哲应该呼吁，是啊，但问题是他不会听检调的嘛？那问题是你为什么民众党都没有人叫橘子回来？我觉得民众党在这一块，我觉得也要去思考一下，就是你如果说橘子这个角色真如外界所争执的，他到底重要或不重要？那回来看一看重要就不重要嘛？那你如果他一直不回来，然后一直在外面绘声绘影说他有黑卡啦，然后有这个外面有黑莓卡，然后外面有这个账户在支援他，甚至说啊外面很多钱呢由他带转去日本，所以他日本的乐得逍遥，这件事情一直被渲染，所以就跑到澳洲去了。问题是他护照撤销怎么跑？他在护照撤销前跑澳洲，但不知道嘛，反正现在不知道，也不知道真的假的了。所以说现在很多的讯息都是检察官单方面放出来。我刚你在讲的时候，我突然想到，柯文哲不再呼吁回来，民进党没有人敢叫他回来了。他怎么知道？谁也不知道他跟柯文哲的关系是怎样，哪一个人知道？没有人会知道啊。所以柯文哲如果不公开喊说橘子你回来了，替阿伯来澄清啊，其他人没有一个人敢讲，谁敢讲？讲的话，到时候被小草出征，那可现在也没机会了。我觉得这是关键哈，就在于是说，检方现在呢，把橘子的角色就描绘成像当初的扁扫案里面的黄芳燕哈。可是黄芳燕的非常的具体，她就是口袋里面呢11颗裸钻带了跑了啊。但是在橘子这个角色在案子里面呢，却是晦暗不明的哦，因为呢，检方呢把这里面呢，他凡是查不出金流的，都怪到橘子身上。哈，那个1500，也是橘子在居中穿梭，可是那1500的下落在哪里不晓得。好，然后妙天师傅给的1000万，也是橘子呢在中间呢，做对行李箱拖走了啊。反正呢，对不起。橘子虽然扮演了一个角色，但是呢，他所掌握的那个钱，到底只是像柯文哲所说的是拖个箱子的人，还是呢有一大笔巨额的神秘的账户在他手上？因为检方也查不出来。那检方呢，现在呢就把他的自己的这个大问号、大黑洞呢，通通灌到橘子的头上。反正现在橘子也不回来，那双方呢都没有办法取得第一时间的这个证明的时候呢，却成为了扣住柯文哲，而且让他呢继续被延压的一个最重要的理由。的确，橘子的角色在民众党在柯文哲身上，就如同赵先所说的，非常的诡异了哈。
我要是橘子，我看到检方这样办案，我也不会回来啊。可是你如果是站在柯文哲的立场上面，橘子真的就只是一个拖箱子的人的话，你检方呢再怎么样严刑逼供，或者是说压人取供，你都查不出有任何的这个问题，而且他橘子根本不是经手账户或者是藏账户的人的话，你就讲一句话嘛，你就让他回来嘛。他为什么他们都不敢讲呢？这当然就会构成了柯文哲他现在前景非常的不看好啦。我觉得可能会就检方的立场来讲，真的可能会把他到压满。你自己想想最近几个案子压满为止。你看看高虹安，什么多少钱？11万是吧？对，11万7年多。对，林之妙112万的增值税，判了7年多，还重给拉了，还把他其他一堆什么财产不明啊什么险，那边搞了10几年，你就知道法院判这种案子。土地的案子，他那个标准非常严的。休息一下再回来。